利用无层次减法把外围轮廓定出基础底线。顺势梳头法是自然垂落，用平梳固定成五角度，头发剪成等长。以侧头分线做起点，从头顶去往外做放射状分线。然后往后斜向分戳到耳朵上方，顺势梳头发到自然垂落。把头发拉高至45度角，用目测从基础底线往上剪发。另一边也采用同样技巧，设法去依次往后斜向分错，头发顺势梳到自然垂落，头发仍持续拉高至45度角，从基础底线往上剪出线条。继续依次往后斜向分搓，至达到侧头分线。
另一边也采用同样方式。吹干头发，